好，那我们今天开始今天的守望先锋啊！妈蛋，被抛弃了，这什么？防守，秒选裂空，花刀不火。哇，我这里4个100多级的，感觉要赢，感觉不可能输。我操，差点被坑了！居然开了个自由发言，我操，被他们听到了。这人是傻逼吗？一个人在自言自语些什么？好尴尬，一下子想钻地里去了，我操！尽量绕，卡视野，不要被他们发现我在哪里。然后我们可以干坏事。上面那块大玻璃我们看不见里面，那里面的人看得到我们。对，我应该已经被发现了，大概会被发现。对，我要站在这里。好，看我发挥了。哎，怎么有个麦克雷在我们屁股后面啊？我操！我以为这个麦克雷哪里冒出来的？我怎么没看到他？没看懂，发生了什么？怒送医学，我操！哎，我说我怎么被裂空打2下这么疼？原来他们是被麦克雷打的。fuck 啊！我就掉下去了 ，fuck 啊！哎，我大招有了啊！刚才要是没掉下去，我可以闪回去再来个大招，我操！秀的飞起，操作失误了，怎么会这么容易就掉下去了呢？我队友死光了，这就很尴尬了。你在杀？我操！为了一个人复活啊，这种人好变态啊！别看我3杀金牌啊！别看我有奉献的，我不是在送人头，不要说我菜。哦呦，这个发一下一下又一下，哦呦，痛的人家。还行，1比2，我还干死一个呢，怎么算都不是我杀，我操！怎么敲的这么慢呀？没看到。哎呀，这看到了，我操！那没办法，我们
们这边没肉的，你他妈一堆人，哇，这两个200级加起来，你们加起来都200级了，还选你们车？200级怎么上？不相信我呀？对，那怎么？这个反击真的是烦！我要去针对反击去了，我要很明白，他们竟然敢欺负我！你的这些人输出好低啊！还不超肉，还不超肉，还要玩反击，都不会玩反击的人还要超反击。那一个麦格雷在我这里跟我秀什么呀？秀鸡毛啊！要快，趁麦格雷复活之前赶紧看这场直播。抢个药。你以为我追你啊？我才不追你呢，这药是我的。你放开了吗？你妈的一堆人在打我 ，fuck！ 60倍反击杀对吧？被这个人看的。送人家3杀。哎，没道理，他开了无敌啊，秒伤高于那个。啊，这些人好菜啊！堡垒在干单呐，堡垒大招我都没见过。可能这个反击终于放大招了。我得去解决天使，我不能在这跟他们对决哎，我的 E 怎么 CD 了？什么情况？我还没用过 E 了吧？哦，我刚刚用 E 逃跑的。怎么还双反击？什么啊？Tranquility。毛妹嘛，这是毛妹嘛，我操！先把天使弄死。哎，怎么让人家推进去了？我靠！看不懂，这他妈居然让人家推进去了！我把后排杀光了也能让人家推进去，就是不选肉！哇，这群人就是不选肉，就是死活不选肉。看了没啥好看的。一群人选，我们这里2个反击，有一个
应该还可以，有一个就是渣。